大家好，我是杰西，欢迎大家跟杰西收看。今天是5月2日的英文新闻哦。今天新闻非常的短，居然是5月了，大家敢相信吗？一年已经过1/4，不对1/3，到底是1/4还是1/3？1/3吧，4个月1/3了，剩2/3了，大家好好把握。好，那今天看到这个是大家的手机是不是跟杰西的手机有一样呢？4月3号，不对，不是4月3号，是前几天4月3号那个大地震在台北的话呢是没有警报的。可是后来有一次半夜2点，杰西被摇醒那个地震，好，几乎每个人都说他们的手机有叫那个警报，因为4级嘛，所以有叫。但杰西的手机是没有叫的，我是被地震摇醒，看到有讯息，但是没有叫。为什么大家都有叫，我没有叫？终于找到原因了。好。Apple say it is working quickly to fix an issue that caused some iPhone alarms not to play a sound, giving their slumbering users an unexpected light in. 好，主持是苹果，苹果说了什么？好，在英文的话，假如这个说有没有发表？那他用现在简单式，后面你就不要把时态往前推一个时态，还是照现在他讲的那个时态，所以是正在。it is working，这是名词子句啊，名词子句当中这个 it 就是苹果哦，正在 working，他们正在处理 quickly 非常快速，要干嘛呢？To fix an issue，好，他们要去修理一个。issue 就是问题、议题，什么样的议题呢？好，这里后面是一个形容词子句，这个议题就是那个 let 就是这个 issue。好，caused 引起了有一些怎么样 iPhone 的闹钟 not to play a sound 就是不会发出声响啊，我的那个警报也不会发出声响。闹钟跟警报其实是应该是同样的功能，然后它也是同个字在这边了。好，那这边的话呢？Giving their slumbering user，就是我这种在睡觉的哈，这造成了让他们这些 slumber 这个字就是睡觉的意思，在睡觉的这些使用者，好 an unexpected lying，一个没有预期到的，好怎么样呢？晚起就是继续睡下去这样子。好，这个 lying 等一下我们会看到有很多的解释，赖床啊、晚起这样子。好，那这个部分的话呢，就是。大家有在用闹钟吗？我闹钟已经没有用，我现在都是完全依赖手机闹钟。所以手机没有闹钟的话，好，我真的睡很熟，我就会就是睡过头，迟到了，oversleepers。好，就是 turn into social media to faint，因为大家都睡过头了，所以大家就到那个社交媒体上去 faint，faint 就是那种大发牢骚这样子。好，就是对，就是设了5个，好，结果都没有，didn't go off 啊，闹钟那个响，我们就讲 go off，可以顺便记一下。好，那苹果就说：“哦，我们知道这个问题，就被抱怨之后才出来讲。好，他说呢，他这个问题是什么样子的问题呢？就是有一个叫做 attention aware features。好，我的手机正在更新，所以呢，这个中文在这边，荧幕注视感知功能。好，这功能是什么呢？因为它就是设定，就是说，假如你正在使用手机，你的脸好有对到这个画面荧幕的时候呢，它就会把音量是降低，或者是我闹钟的游戏要响的时候，它就会把它降低，这样子，就是它会做一些帮你做一些动作，这样子啊，不要让荧幕暗掉啊。比方说你的手机没有用的时候，荧幕暗掉，对不对？啊，就是类似这样子。然后说有些人就说什么，你睡觉的时候脸朝向你的荧幕，这睡觉的时候脸可能这手机拿着这样子吗？哦，总之呢，他说这样子呢，就闹钟就不会响这样子哈，所以苹果就说他们要赶快把这个问题把它解决掉这样子。好，这是今天很短的这个新闻，然后再跟大家讲一下，就是美国现在那个 campus protest，就是我上个礼拜在讲的时候，我觉得这个绝对不会平息，因为他们把警察叫进去了。然后呢，昨天不是说有占领的建筑物，昨天还前天就是那个哥伦比亚大学他们占领那个建筑物，对不对？好，那他们占领的建筑物，当然大学就是叫警察来镇压逮捕了，好像昨天逮捕了300多个人。然后呢，这个野火就说会延烧的，延烧到 UCLA。好，纽约在这边，纽约在东岸、西岸、东岸，然后西岸的 UCLA 就是那个 UCLA 的全名是什么啊？就是在 我怎么突然忘记了？这边 University of California at Los Angeles， 洛杉矶的加州大学。好，那换他们那边呢，就是在昨天晚上的时候呢，就是
因为那些他们就是露营在那个草地上的，好是支持巴勒斯坦的，然后呢就被那个支持以色列的那个支持者攻击，然后两边就开始这样打起来，就打起来好像就是丢东西呀、丢那种什么催泪瓦斯，学生哪来的催泪瓦斯？然后丢，反正我刚刚看影片他们在丢东西，那其实有说很多都是外来的，很多有一些不是学生，就是在那边挑衅那些，其实很多都不是学生。那这个问题是在美国现在还蛮大的，因为不只是一间两间大学，很多间大学，然后呢，学校的那种学务人员老师什么的也都出来讲话。很多人就觉得说你不应该把警察叫到学校来，那学校的方面是觉得我要维护校园的安全，所以这个是他们现在还亟待处理的问题。那这是2个小时前，最近好像还有更新，对，就是警察，反正就是你要逮捕了很多人这样子，对。好，目前状况是这样，有更新的再跟大家那个，因为这很多要讲，所以呢我就没有再另外做。好，那等一下我们等一下会看一个 CNN 的新闻，有点可爱的。好，Apple says it is working quickly to fix an issue that caused some iPhone alarms not to play a song, giving their slumbering users an unexpected light in。好，issue 就是问题、议题，这个字很重要，一定要记。好，cause 可以当动词，造成，还可以当名词，原因。好，那我跟大家讲一下，就是有一些动词它后面要加 to， 有一些动词后面要加 ing， 有一些动词都可以的，是非常少。好，最多的就是加 to。那你怎么知道我后面到底要加 to 还是加 ing 呢？你就看这个，上次学员有问我是不是有讲过。好，比方说 cause 它是加一个 to， 对不对？那它这个否定呢，它是引起不响，那个闹钟不响，所以 cause not to play a song 这个否定要放在这个 to 的前面。好，那假如是加 ing 的话，最常见的就是像这个 enjoy 这个字，好，你就会看到它应该有没有加 ing verb， 就是加动名词这样子。好，那 slumber 就是睡觉，它可以当动词、名词。这个字比较文言，一般口说比较不太用这个字。好，再来 lie in 的话，它可以是名词，是合在一起有一条线，分开片就是赖床，就睡到比较晚的意思。好，那我会建议啊，假如你是在学习英语的话，你不要就是记一个单字，最好整个句子一起记，还有它的用法、它的词性。好，比方说这都是剑桥的例子。It was a Sunday, so she could lie in till almost lunchtime。大家都是这样子吧？礼拜天不用上课，这边躺，好赖床，在那边看手机，对不对？滑手机到中午这样子。好啊，不过这个通常，这个 lie in 就是躺着，你可以是睡觉，我觉得都可以啊。比较晚起，一般指的就是晚起的意思。I'm not working tomorrow, so I can have a bit of a lie in。那么名词的用法，动词的用法。那杰西之前讲跟学员教的时候，比较常用这个 sleep in 或 sleep late。好，这个是也很常看到的。I usually sleep in on Saturday。我礼拜六不用上课，所以我通常就会睡到比较晚，这样子好，只是可以记一下。然后呢，其实假如你对新闻有兴趣的话，我还蛮推荐 CNN 的这个 Coy Wire 的，好，这个 CNN 10的话呢。就这个好，大家只要打 CNN10 就可以。这个它是针对学生的，所以呢，第一个它就没有那么难，然后它讲的其实还都蛮好用的，就是还有它也没有特别简单。好，那但是它的好处在于呢，它有一个还有字幕，有没有 transcript 就是字幕。所以呢，比方说是今天的，它有时候会上慢一点。今天讲的整个都在这边。按你说 YouTube 上面就有这个字幕，YouTube 的比较不准。好，他自己翻的会比较准，他们很快的翻过去。这个 Coy Wire 它还蛮可亲的，蛮好笑的。而且我刚刚看到不可思议，这个 Coy Wire 啊，就是他是因为我一直都知道他是 CNN 的这个主持的这个播报员，对不对？好，结果我发现他居然是美式，他是身材就是很快，以前是打美式足球退下来的。好，那今天节目最后面呢，他有时候就会讲一些很好笑的。Why is it that when we deliver something by ship, it's called cargo, but when we deliver by car, it's called shipment? That's weird。这个还蛮可爱的，我等一下可能会做一支短影片有关于这个。好，就是呢，他说为什么？Why is it？好，什么呢？这个 it 指就是这个名词子语这边。
当我们 deliver 就是运送，好，运送东西用什么运送？船，好，用船运送的时候叫做 cargo，car 是车子，go 是走，对不对？但 cargo 其实就是那种轮船啊、飞机运的那种货物，大批的货物，就叫 cargo。但是呢，我们用车子在运的时候，it's called shipment。好，ship 不是船吗？但 shipment 就是这个运货这样子货物的意思。好，但是语言就是很奇怪，中文也是一样，我们有类似很奇怪的。好，今天新闻就做到这边，希望大家喜欢，喜欢的方按个赞，继续有脸书、blog 跟 YouTube 频道都欢迎订阅、追踪、分享。我们下一次影片见了，拜拜。